什么是行道？行就是日常生活，有同修把学佛和生活看作是两回事儿。虽然他做到了专精，但是他没有行道。这样能不能往生呢？老法师告诉我们，靠不住。师父没说能或者是不能，告诉我们三个字，靠不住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把行道和生活割裂开来，不敢保证你一定能够往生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你临命终的时候，如果有一些是来找麻烦的，你心一乱，那障碍就现前了。你没有把功夫在日常生活中得到锻炼，一旦在这个时候，你可能就经受不住那个考验了，就是有捣乱的，有障碍的，这个关你就过不去了。所以老法师告诉我们什么呢？说一定要应用在生活中、工作中、处事待人接物中。平时要练兵，到时候你才能上的战场，就是这个意思吧。就是如果你平时没有这个修行功夫，临时抱佛脚，那就来不及了。所以佛告诉我们，要把经典中的教训应用在实际生活当中，就是我们平常说的要理论联系实际。